今日咧禮拜日啊，睇幾點先？11點2個字啊！小豬咧想試下唱《帝女花》俾你聽，即係唱俾小粉絲聽。落花滿天蔽月光，這一杯負天鳳台上，帝女花帶淚上香。願喪生會謝爹娘，偷偷看我偷偷望，佢帶淚暗悲傷。我本大驚惶，怕駙馬色亂鳳配，不甘信愛伴我臨泉陽，全心盼望能同合葬，鴛鴦淚相會傍，泉台上再設新房，地府陰司淚在覓那平陽漢。睇下幾點先？哦，夠鐘啦，拜拜。